threw it back at me, I gave a boom. Cash ain't a problem, I know where it goes. She had them. Hello， 大家好，今天给大家带一场流伤吧。这几天为了给那个谁打一些胜率，因为必须要点一些将，所以点基本都是荤酱面。不过流伤的话也是可以有讲头的，所以说就给大家流伤放出来吧。这局流伤也有点意思，可以大家看一下，应该是第一局吧，直接打第一局。然后主攻流伤，正常来说的话，主攻流伤发挥是非常好的，在至尊场。而且很在主流主攻里面他非常牛逼，这不用多吹了。这里面看一下，一点一点给大家说，两个近卫，一个扬镳，一个借国家，你肯定你要不刷距离的话基本打不了。那这局的话改变方式，场上的将面速度跟狗似的，根本打不了，没什么机会。王允的话一般，泥竹的话不应该上至尊场，当反贼混差不多。还有这样我没看懂，还有个标诸葛亮，这刘璋在这种局里面就是降维打击啊，降维打击。这个的话反贼混子或者说不应该上至尊场，这玩意儿一桌破凑起来的话，也就神赵云、杨彪和左慈还算凑合，王允的话也顶多当个反贼混。咱往下看一下这局啊，开局这局的话就没必要忙了，因为你这个时候的话直接先保命吧，刷一个 K 点防摇摇拼你，这时候没必要去忙了。赵云因为没选群雄，直接拆一下赵云，顺一下杨彪开个无中，然后这时候的话手牌花色也够，防御拉满，游戏结束。咱们直接放生里面放一些牌啊，没有拿杀我不太理解，跳中没有拿杀，杨彪觉得你自己不会断杀吗？挺傻呵呵，本身能双刀出杀的这个杨彪必然跳出，既然他都选杨彪当忠臣了对吧，杨彪说明他肯定也是不会玩的对吧，大将军不会玩就不用多说了。为啥说玩杨彪忠臣他不会玩，是跳反了。为啥呢？因为很单纯啊，就是说正常杨彪在会玩局里面就尽量去选反贼，你选一个忠臣你怎么玩，他直接攻击你的主攻，你主攻直接死了，你能帮主攻什么拼点吗？很扯淡啊。这个时候的话王允直接杀糜竺，也不确定什么身份，然后这个时候糜竺也不自己救了一下自己。咱们这个时候的话如果要是我的话，我可能也会救他，因为我防止他是个傻子选了个忠臣，有这种可能。结果还真是个傻子选了忠臣。这里说一下，左慈这个时候跳反，神赵云跳反，诸葛亮未知，董允可能是反或是内，糜竺的话跳了个反，跳了中内，很恶心，跳了个中内很扯淡啊。看郭嘉跳什么身份，郭嘉也跳了个反贼，也就是说现在身份有点奇怪啊。要不诸葛亮是那个内奸，要不王允是个内奸，他跳反。这局的话在这里面我当时脑子在想什么，我希望你们赶快处理掉王允，处理掉诸葛亮。然后这局的话比较麻烦，因为有两个人给他补牌，杀郭嘉给神赵云，郭嘉能给他补牌，你不能杀郭嘉，杀左慈这个借寻玉给神赵云，你也不能给左慈补牌。所以说这局的话还是有压力的。如果是一个，假设就一个郭嘉加神赵云，我直接把这俩杀了，我们稳赢，用人数来说就稳赢了。但是有两个，这还是有压力的。对于路人局来说，如果说我的队友全是会玩的话，那这局也是没有压力。但路人局遇见这种什么不动白和加神赵云配合这种卖血将的话，他们基本上不会玩的，甚至容易资敌。咱们这时候继续妖虎群雄啊，给刘璋啊，给杨彪赶快去杀诸葛亮吧。反正这时候的话继续压赵云。有人说那这种情况应该怎么去打啊？这种情况很简单，这种情况需要的话就是说拆光神赵云，不管借国家也不管左慈，在神赵云的回合内拆顺，然后去压他的血，然后手牌留的少，然后把他一直推着打他，了解吗？有人说那你这不跟打一个卖血将一样吗？因为你打他们必定是两张牌，你打神赵云的话他是用一张牌换两张牌，了解这个收益了吧？所以说边用拆顺边去压他的血，去打神赵云，不要碰他俩，不要让他俩去补牌，这是最重要一点。如果你队友能明白的话，六张牌神赵云，如果杨彪聪明的话就不应该去拼啊，除非他脑子有泡。继续不拿杀，杨彪这个人我完全理解不了啊，刚才就不拿杀，现在我没给买闪，他没办法。这时候我怀疑他要断杀了，该断杀，每次看我都服了，六张牌的神赵云去拼，神赵云残血的时候，你至少可以等到神赵云弃完牌之后，你再考虑去拼。而且如果你还可以保证这个人不会玩，不留 K 点，让他们杨彪直接废自己技能，毕竟嘛，他可能都选忠臣杨彪了，内奸他选杨彪也是坑的，内奸他打不过刘璋，所以说他大概率就是忠臣，他都选忠臣杨彪，他跳反了，他都选忠臣杨彪了，那能怎么办？
然后那个时候介佐慈居然不给神兆云补牌，那么有两种可能，介佐慈是那个内奸，王允就是反贼，介佐慈是那个内奸，对吧？还有一种情况就是介佐慈不相信神兆云，万一神兆云他是个内奸，有没有可能？也有这种可能，但都无所谓，咱们去看就行了。然后这时候杨彪还要去救一下糜竺，这能看出来杨彪继续不会玩，为啥呢？这有介荀彧的化身，我没有大，如果我没有大点，假设有大点的话，他送神兆云补牌；没大点的话，他拼我，有不是说错了，有大没有大点的话，如果他直接拼我，我是有距离，直接砸死糜竺，知道吧？他毕竟不是荀彧，介荀彧，他不能不给那啥补牌，他要换成那个曲虎的话，但重点就在于我有可能会被打这个忠臣而掉牌，还有一个王允，他身份也不确定。王允用技能给我装备，然后再去让我杀，令我杀糜竺，我这也要出问题。所以说不应该救的这个杨彪，这个杨彪打得不太好。正常来说，这个情况应该移一下其他的装备，一个白一个寒冰也行吧，借刀给他刀，让他去把糜竺杀了。现在糜竺已经没用了，让糜竺关我心里嘲讽就行了。咱们看看这种至尊长选糜竺是什么样的东西，咱们看一下。好，很开心啊。我不知道他是怎么想的，至尊场选忠臣，你要选个反贼糜竺，我可能就不说你啥了，反贼毕竟能混嘛，结果选了个忠臣。当时神兆云去杀左慈，我当时想的是左慈是内奸，也不给我补牌，给我补牌我就救你了，你还不给我补牌，也不给神兆云补牌，那神兆云可能要杀错人，我严重怀疑。这一堆牌爆发的话，代把 AK 杀掉左慈，结果是反贼，两边挺有意思。左慈也有问题，赵云也有问题，毕竟赵云没有距离，他只能这么杀，结果他不给人，不给你是有理由的，给你也是有理由的，扔了两张红桃牌神赵云，所以就是神赵云大概三张红桃加一张红桃，四张以上的红桃很有可能要出大问题。看看吧，只要这两个忠臣会玩就可以。结果董允还让我去打郭嘉，说明什么？路人局就是很单纯，这是个纯傻逼，还让我去打。大将军很棒啊，这他妈打完之后一定要一下崩了，多给他送一张牌，多给他送两张牌。有人说你打神赵云，刚刚直播的时候就有人问你打神赵云了和打借郭嘉有啥区别？如果你问出这样的问题的话，就证明你连收益都不会算。借郭嘉是能够挑出来红桃给神兆云，神兆云被打的话，他是过的是新牌，并不是一定能挑出来红桃，能知道吗？也就是说遇见这两个人的话，第一点，如果没有其他傻子队友给你捣乱的话，正常来说先放这俩人，不要让他们动一滴血，不让他们动，知道吧？下回合拆掉他的 AK 或者距离就可以了，知道吧？然后呢去杀他另外一个队友或者内奸，杀完之后的话我一个人打他们两个就可以了，我甚至不需要其他队友，我一个刘璋就可以打他们两个。有人说你怎么打呀？因为我过牌量比他们大，我就可以打他们。当然说是一个人可以打，但是也需要拖很长的时间，不能让他有斧子这些东西的。当然了，当然有队友更好，咱们不说了，毕竟两个不动白。这个时候王允捣乱，不知道王允是反，这个时候正常来说这个杨彪有点傻，正常来说的话就想自己命，应该拿走这个 AK， 或者说你拿不走这个 AK， 拿减一，了解了吧？拿走这个减一就可以。杨彪每一次的拿牌或者用牌都能打在最错的地方，包括拼牌的时机都能最错的地方，不愧是选杨彪当忠臣的人，很奇怪啊。咱们先不管他，这个时候的话直接给赵云送了一张牌给郭嘉。郭嘉刚才还在打郭嘉，当时我都绝望了，我说你这根本不是跳中，我当时怀疑他是不是反贼啊，他在跳反，你这么玩的话我要崩的。就直接再给两张牌，这还有扔弹的，完全看不懂啊，他们随便扔吧。然后这时候的话借郭嘉之后决斗王允，然后我说干脆让王允赶快死，至少他不会给我继续捣乱，对吧？你不排除王允是内奸的可能性，对吧？万一人故意给你捣乱，很正常的内奸。所以说王允选出来内奸也单挑不了刘璋，咱们不管他。然后这时候的话我为啥拿南蛮入侵，为啥拿南蛮入侵？因为南蛮入侵我不能给其他人，知道吗？我不能给其他人，我绝对不能给其他人，因为其他人谁乱放，我不相信这个忠臣选杨彪的人他不乱放南蛮入侵。放南蛮入侵对神兆云和郭嘉来说是极其赚的，了解了吧？对于会玩的人来说的话，借郭嘉加神兆云就是两个不动白，对于不会玩类似于王允或者这种杨彪这种来说，借郭嘉神兆云就对他们来说他们跟打不穿，了解了吧？这时候跟他拼无懈，两张无懈拆掉他的 AK 啊，距离可以给他，先把他 AK 拆掉，手牌太多了。然后这时候直接九杀是诸葛亮，诸葛亮刚才跳反了 AOE 不用开，把杀拿走杀诸葛亮，
结果或者这个人很单纯，脑袋有泡，为啥我为啥不指向他去杀神赵云？因为神赵云六张牌很有可能有两张梅花，两张梅花就可以把寒冰下掉，这是很不稳的一点，等他手牌少的时候再去用寒冰，了解了吧？结果这个杨彪有点傻啊，咱们先不管，每次在人家神赵云手牌多的时候去拼神赵云，赌运气吗？哎呀很奇怪。然后这时候的话，我当时心太炸了，我当时真的心太炸了，他是真的不会玩。你但凡你不连环，你九杀诸葛亮我不说你啥，你他妈但凡或者单杀神赵云把这个寒冰浪掉了，我也不说你啥，证明你不会稳。他妈的神赵云这他妈有张明桃，手上五张牌，你认为他没有红桃牌吗？直接一个九火杀直接崩掉了，直接崩掉。这一瞬间我都像绝望，得亏我刚才把 AK 拆掉。你想想如果这回合我没有拆 AK 的话，是不是有可能他敢推我呢？这就是玩杨彪基本是来捣乱。这个王允加一个杨彪，我当时在现场直播的时候，当时就应该有人说知道，当时我给杨彪标忠诚，给王允标内奸，让我最后他打完这一刀之后给这两个人都标是内奸，你又看不出来这样的傻子了，很别扭啊。然后这还在打，这他妈有刚名头，就算你不知道为啥，这他妈有个简易码名头，你还在打啊。这就是路人局，你们知道路人局杨彪或者卖血将或者说这种垃圾武将能上至尊的原因了吧？居然他们这些武将在至尊场可能胜率还挺高。然后这时候的话，我妖虎对王宇来说的话，妖虎去打神赵云，为啥？还是同理啊，不能去打借国家啊。结果王宇拿了张闪祈祷啊，其实说实话能。然后这个时候他托管的一瞬间扔了杀，我当时就已经给王云标内奸了，因为托管的话对于托远来说，这种局面是两个反加一个忠臣一个主公，是军事托管一般不会乱动手的，所以说我觉得他是内奸的可能性更大了，他只是单纯的傻。然后这时候火攻的话给看红桃，为啥给他看红桃说一下，因为我不想他手上存了一堆红桃，一会儿再被一些傻子碰完之后把手上的红桃去给神赵云，因为他是借国家可以去挑牌的，了解了吗？所以说给他看红桃，这是赚的啊。然后这个闪电劈我也算好吧，这白银的话不算特别亏，能接受能接受。有人说你为啥不开个南蛮入侵让杨彪掉血，然后呢让杨彪移走这个冰凉呢，对吧？如果你是这么想的话，证明你只是个萌新中的战斗机啊，你和杨彪刚才打那个借国家的那个杨彪是差不了太多的。为什么？你自己算一下，你开完这个 OE， 杨彪不管是他过一张牌冰一个人还不一定能冰中有没有黑桃，他用一张红桃换两张牌，他呢换两张牌很有可能是两张红桃。你告诉我反贼过了一张牌，你忠臣过了一张牌，你这个南蛮能开吗？所以说如果有这样想法的人想清楚，收益是最重要的。然后这时候他有寒冰的时候，妖狐因为现在手上还比较少了，寒冰他只要会打了寒冰去打牌就行了，终于打出来神赵云，看玩这种神赵云智商不够的，他妈的有闪不去闪，对吧？被寒冰下两张牌，杨彪把这玩意儿当锁定机一直在拼啊。有人说，有人跟我以前给我争论，有些萌新给我争论，杨彪不是不动白啊，不是拼的多好呀，对吧？一直拼才好呢。然后这时候托管了，王允一定是内奸，大概率是内奸了。郭嘉居然有个 AOE， 我很伤啊。郭嘉这个 AOE 我真的非常伤。郭嘉这个 AOE， 我当时想给神赵云无懈的，但神赵云出杀了，无所谓啊，神赵云出杀吧。然后这时候王允内奸能帮我们吸引点嘲讽，这个时候的话直接把白银放上去，因为妖虎的群雄只要智商正常的话，把杨彪应该会拿这个白银的，拿白银更好一些，因为给主公嘛，或者说拿杀也无所谓，白银给送给王婉也没事。然后这时候回血啊，因为我血比他们值钱啊，神赵云的血并不值钱，直接去杀神赵云就可以了，再杀一刀神赵云拼一下，你看被神赵云玩弄成啥样了。一个杨彪，所以说是我明告诉你，杨彪是克制神赵云，但是杨彪无脑拼，这叫做纯无脑拼。我怀疑他到最后可能直接把自己回血回不死，就是到七回合之后直接自己要死了，拼输两次了吧？拼输两次，最后剩一滴血了吧？应该是剩两滴，拼输三次了吧？还是两次？反正最后他剩一滴血，杨彪很奇葩啊！咱们不管他。这时候董允出来了，董允我继续妖火让他去打神赵云，因为神赵云单两血打他的话，他不亏的，他不能过牌。知道吗？打他的话他不能过牌，了解了吧？所以我妖虎他，结果董允继续放牌了，然后过让南蛮入侵，结果冰还添过了，很恶心啊，多过了一堆牌。咱们这时候咱们继续管啊，首先呢确定一些情况，先去拆桥拆一些神赵云的手牌，
骗出来一张巫系很不错。然后这时候火攻看一下神赵云，神赵云有一张牌可以压他一滴血啊，咱们没给他送牌，只是压他一滴血。然后再去火攻神国家，看神国家手上是什么牌。神国家留了一张桃，一会儿妖虎的话就可以让杨彪这个寒冰剑去打神界国家了，知道吧？我刚是不是又说神国家了？想清楚啊，即使他们不会玩，也要不让他那个啥，直接下台。下了牌就好说了，直接无中又骗出来一张明无懈，无中其实没必要开的，直接再下一张牌，有闪不闪啊，很贴心啊。而这时候其实基本上就是吊打了，其实我现在需要就是王允和杨彪赶快死了，我一个人打他俩就行了。我现在觉得有点绝望，看着王允还在送牌，王允内奸送牌的想法是啥？其实我觉得王允其实只是单纯的不会打，他没有想太多。有人说如果他要会玩的话，这么送牌也对的，对吧？看在反贼不动白嘛，给反贼多送点牌也对。但你可以看看他其实是想去杀反贼的，但他不会，包括王允开局打的那些东西他是不会的，了解了吧？毕竟是个大将军肯定不会。往下继续开个南蛮入侵就赚了，反贼赚很多呀、啊、这时候。但是无所谓啊，这时候杨彪可以把白银移给我，一滴血不掉啊，一滴血不掉，白银还能回到我身上，但是还能接受啊。他们过牌就过牌吧，王允捣乱就捣乱吧，现在绝对不能再杀界国家，六张牌不能再拼了，我希望那个杨彪别再拼了。然后继续妖虎群雄，他有寒冰剑，一会儿继续玩他就行了。然后无中没有骗出来那啥，故意的，你故不故意不在乎，完全不在乎你故不故意，你基本上赢不了的。说不好听的话，一会儿你说这句故意的话，我可以说是让杨彪直接去杀你的，只是我在想其他的事儿，我想要去利用反贼，他们毕竟都选了卖血将这样的，所以说他俩想脑袋应该不是很灵光，而且杨彪这有加一码，而且他也不会去打卖血将，正常来说的话，也就是说让你当个嘲讽点是最好的，我们不杀你只是为了让反贼杀你，知道了吧？所以对于王允来说，这时候这刀不应该杀啊，这一刀真的不应该杀，就是杀就是单纯那啥就可以又被拼了，你真是不怕被拼输啊，真的不怕被拼输，不应该杀啊。为啥呢？要是双梅手牌够多，双梅花下你寒冰很麻烦的了。然后这个时候的话又过一张牌补两张牌，根本不在乎，不在乎，然后给他回一滴血，回一滴血，回一滴血的话摸两张基本或者摸两张锦囊是最好的，找锦囊又拆顺，然后继续妖虎去杀神赵云。你还要继续打吗？现在又想杀人了，哎呀，现在又想杀人了，就是我完全看不懂了这个东西，就送几张牌，结果莫名其妙他认为能刷起来，结果帮我们很多。这王允不知道是刀子嘴豆腐心吗？结果帮了我们很多。我刚刚是说一些重点的教学，这局为啥放出来，就是说他打选这种不动白的该怎么去打啊？王允这是错误，王允和那个杨彪都是错误的打法。我来告诉你该怎么打，先杀他的队友，包括刚才可以去杀王允，最后的话因为你只要有过牌才能打这个东西，以人数优势以过牌优势去打这种不动白是最简单的。无懈无懈无所谓，拿一张 AK 又杀神赵云，神赵云红桃不够直接把自己玩死了，你说说有这看不懂啊？这两个人被宁宁的被一个内奸打死，但是现在你大概率认为董允是内奸，王允是内奸，那你又不确定，直接寒冰啊，顺便可以再看一看呢。现在杨彪对你来说没有任何威胁，把自己拼成啥了，对吧？让呢王允直接死就行，但是自己不动手啊，永远考虑自己不动手这种东西。现在的话只需要慢慢玩就可以了。结果王允还回血啊，自己要崩死自己不行吗？然后这时候啊直接拆他一下顺他一下，然后借一些寒冰也可以，当时但是没必要了，无所谓，他有寒冰也打不穿我了，让他去杀死就行了。他说不敢，我没有不敢，我只要稳赢就行了，因为你们两个人的话打不过我，我是刘璋，我不需要说是我亲自动手杀人，了解了吧？所以说对于大家来说不动白的话，或者说卖血将加不动白的话，基本上都是很好针对的，你只要是个过牌将就很好针对。这局我希望那些萌新应该明白，别他妈瞎乱打啊！你们碰的话，就比如说忠臣碰了这个界国家，你相当于跳了个反贼，很贴心的反贼。